听到了吗？大家好，听到了这我们熟悉的音乐，这是用日语唱的《北国之春》。我们喜欢的《北国之春》这首歌其实来自日本，在我们中国大陆质疑了日本这首歌的歌词，但是在台湾，邓丽君小姐也唱了一首爱情歌曲，那首歌的名字是《我和你》。歌曲的歌词是爱情的歌词，歌曲的曲子就是这首《北国之春》。今天找到十多年前我和我的学生们一起为了学习汉语，也曾经试着写了一首歌词填在《北国之春》的曲子里，大家一起练习，为了记住一个个的单词。哎呀，不能说歌词写得有多好，唱得更不能说有多合格，简直不合格。但是呢，托现代技术之福，我把它找出来，今天把它复习一下，录下来，就算是为十多年前的自己流的一滴汗水留下一个脚印，留下一笔小小的日记。那么我们来一起看看，看看这首歌词，我写的歌词，我们念一下。好的，这首歌词是这样的：黄土高坡黄地陵，黄河黄山和黄海，黄皮肤的你我相像的面孔，啊，我们的家园在一起，悠久的历史，没有的，悠久历史，现代文明，神秘东方，活力亚洲，仁义礼智信先行，以和为贵，乐融融，秋菊冬梅傲霜雪，傲立霜雪，樱花牡丹共春天。把重新读一段，读一遍这首歌词，想起了十多年前自己的，哇，那时候的，那时候的想法，那时候的心态和那时候的情感。如果今天写的话，可能写的就不会一样了。但是这是那个时候的自己。所以我们人活在时光的隧道里，这个时光的隧道就是时间。如果没有我们人，没有动，没有变化，其实也就没有时间。时间你说在不停的流失，其实是太阳转。人就是，也可以说时间就是运动，有运动才能丈量，还是有成长。成长包括生命的成长，也包括生命的腐朽。不管是运动还是成长，都是变化，有变化才有时间。如果没有变化，就无所谓时间。嘿嘿。
那么十多年前的自己已经不存在啦。今天的自己把十多年的歌词找出来看一看，自己都想笑。嘿嘿，好也罢，坏也罢，笑也罢，称赞也罢，试着把它记录下来，就是有意义的。我先唱唱我唱的都跑调，大概是这样吧。喝一口水。水没了，那么就试一试吧。嗯，大概是这样吧。红土沟坡，红地岭，黄河黄，山河黄海，黄皮肤的你我，想象的面孔啊，我们的家园在一起，有旧历史，现代文明，神秘东方，活力亚洲，仁义礼智信先行，以和为贵，乐融融，秋菊冬梅傲霜雪，傲立霜雪，樱花牡丹共春天。大概是这样，今天就录到这里，再见，谢谢，回头见，また。お会いしましょう。